台湾的乡亲，大家暗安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汪孟武。今日台湾心声哦，要来讲一个真有意思的题目，就是来讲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请这位在台湾绿营执政的时候，第一个呼声最高，就很多人说啊，要出来当行政院长，院长，哎，怎么院长不是他？然后就说啊，这个财政部长，哎，也不是他，经济部长怎么也不是他？兆丰出了很多事，兆丰董事长该轮到你了吧？也不是他，哦，而他还是天子门生，就是许忠信许教授。这个许教授跟汪孟湖大哥非常有渊源。汪孟湖的父亲当年办一个那个窑厂，办那个砖厂，制造砖的。他小时候跟他爸爸就到那个砖厂去拉砖，所以很早就跟汪孟湖家族有世缘啊。他也应邀写了一篇很好的文章。现在请这个徐立伟讲话。谢谢马先生，各位先生，各位观众，我不要讲国语，我讲台语吼。我哋1964年咧吼，彭教授发表台湾自救宣言，我迄阵伫天顶讲安尼出世做台湾人有意思，所以我欢喜咧，我来出世做台湾人。我出世伫即个1823年进前是台江内海，1823年以后才浮起来安南区。咱知影文湖兄伊是安定的王族，阮安南区呢吼，土地足咸，迄较早台江内海，我出世的所在是叫外温啊，所以我是文湖兄的左邻右舍。迄阵呢吼，拢流行的吼，大家咧生，新妇也咧生，所以。我的老母生我的兄哥的时阵呢吼，阮阿嬷敢是我买钱，阮阿公呢吼，伫安南区种6分地，所以饲即个7个囡仔。到我出世的时阵呢吼，已经就拢无法度维持。我的老爸呢吼，做3年兵，迄阵咱台湾人做兵。义务搁作重，阮讲啊，生7个囡仔内底，3个查甫囡仔，一个做空军3年，阮老爸做海军也3年，阮二叔做旅特也3年，所以阮讲啊无愧对这个台湾人，但是阮厝的家境就无好，阮老爸替我也要驶牛车。阮老母讲安尼无法度维持，阮老母是新市人，因我像阮老母咧吼，阮老母讲我的嫁妆金仔盘链拢卖卖，互你买一只铁牛3轮车，搬来后头厝新市咧来驶铁牛，所以我搬去做布农遐的右手，较早是左邻吼。但是我的老爸迄只铁牛3轮车咧。第一抓还袂趁到钱，对新市要消费新化，50年前迄条溪无桥，迄咸水溪的上游，阮后爸第一抓落就变过。3轮车歹去，无大紧，阮后爸倒骹搁缀转去，缀转去咧吼，阮也会送去台南的病院，讲爱顾起来，无有生命危险。阮老母讲，现生3个囡仔拢出事啊！阮老母搁毋捌字，即个查甫人若残废，阮即个家庭根本就无法度维持。所以我的老母坚持咧吼，将阮老爸车转去阮亲戚，请即个装开的接骨师咧吼，赶紧就将阮老爸的骹拢接起来。所以阮老爸骹断去的时阵咧吼，拢咧破味啊！破味啊！你敢听有？就是咧从底仔破做一片要做人啊！阮老母咧算味啊，算看阮老爸是咧破偌济，阮的厝头家看安尼拢无甲咱收厝税，看咱台湾人偌有良无。所以阮老爸伫我要读幼稚班进前，国小进前咧吼，伊的骹开始较好啊，伊搁开始驶铁牛3轮车。
啊，阮老爸拢靠正骹咧驶只铁牛，铁牛三轮车会当车到4000公斤。咱台湾人还未有团仔区进前呢，咱靠这铁牛三轮车伫台南家己拢咧做运输，乌沙乌土、搬砖啊、搬水泥、搬石头咧吼，拢靠这铁牛三轮车。啊，我咧吼，国小的6年开始对车，到国中、亲戚国中、南一中咧吼，我去安定的砖仔窑啊，压砖啊、搬砖啊，吼，啊，迄阵文路兄咧吼，就是咧负责因家族的事业。啊，我南一中毕业了，我就变成我人生就开始顺咯。我受到台湾人的栽培，会当入去台湾大学读册，但是我入去台湾大学迄年，文路兄咧吼来就业，因为伊的机票叫跳票。我被退伍了，运气真好，去考了4年的公务留学。我咧吼，恁逐个指导教授，恁无人像我遮好运。我的指导教授叫做蔡英文。所以台湾人对我非常好。蔡总统甲我写推荐函，我入去剑桥大学的吼，4年准时，公费多4年尔，我摕到剑桥法律博士。亚洲人，我是第一个4年摕到。通常，剑桥的法律博士拢拿7年，我摕到法律博士回来了呢，回来台湾。逐日会知影读英文，下晡读德文，英暗读日文。我曾经伫裴教授即个丹麦的朋友头前，我讲德语，裴教授亲身有听到我咧讲德语。有一摆，我甲德国人的朋友咧开会，黄宗乐老师咧吼，甲安贵山律师咧吼，阮拢做伙咧招待遮的德国人。我甲德国人咧讲德语的时阵吼，黄宗乐老师问洪桂山律师讲：“洪律师啊，许忠信的英文我拢听无啊。”啊，洪律师讲靠遐啊，伊咧讲德语啊。啊，所以咧吼，我是安尼过学术的生活。啊，伫2009年咧，马英九要交德国签ECFA法，啊，即个物件我了解了。这会互咱台湾去互中国以商逼政，所以讲我伫2009年4月2日的杨清楚老师甲我骗来遮呢，我迄阵做副教授演讲互即个咱台湾人知影，即个物件对咱台湾有啥物歹处，啊，我迄阵各位才去听到柯中信即个名，啊来我当选立委了，我有2个任务，一个就是爱主动ECFA服贸协议，第二就爱救阿扁啊。啊，因为迄阵呢，民进党党团44个立委讲哦团进团出，啊，所以我离台联党啊来做歹人，啊来救阿扁啊。民进党的立委我对落来做救阿扁啊安尼。啊，因为我救阿扁啊，所以文路兄呢吼。才请我去个汉珠电视台来讲节目，而且固定逐礼拜拢去一届。啊，我的专长除了救阿扁以外，就是反ECFA、反中国。啊，迄阵呢，文路兄甲我问讲，啊，当时你对遐人，我讲阮老母看西人，阮老爸外有哪人？啊，伊讲，安尼你我会助你6岁，阮安定。哦，遐砖仔有阮厝诶，我讲文路兄，啊，我做囡仔就去你遐挖砖仔咧。伊自从安尼了，就非常疼痛我咧吼，甲我提拔，哦，甲我提拔。啊，文路兄是做有情诶人，看我这个善一人囝，对我非常诶提拔。哦，啊安尼咧吼，我固定去汉珠电视台呢，2个月尔。是一个消息来啊！一个安妮甲文路兄讲，恁节目安尼做，
我文艺行伫中国咧做生意，这做好方便，然后就股权甲退倒转去，这造成分红遐咧吼非常大的一个打击。所以分红遐伊的电视台去互我文艺行退倒转去咧吼，我个人深深相信后壁是中国甲伊退倒转去。所以安尼呢，就是咧拍咱台湾的言论。分红遐对我非常好，所以伊伫去年的8月咧吼，一摆拍电话互我，伊讲咧吼，中信，你为来台南找我，后边总统非常的欣赏你，你这个善人囝会当变安尼无简单，甲我叫伊台南，伊甲我交代，伊甲我讲伊会甲我支持。会甲我支持，所以叫我落来好好拼，哦。啊，我即摆来，我就咧无闲，到我知影分红遐伊人身体无好的时阵，我去先来甲伊看。我去甲伊看的时阵咧吼，分红遐目睭白开，看我一眼，啊即摆流目屎。啊，我想讲伊身体开始会好起来，可能搁通活几年啊。结果咧吼，分红遐的三兄。伫分红遐往生了，拍电话甲我讲，分红遐交代遗言，有交代你柯中信的代志。啊，三兄伫伊的追思会时甲我讲，中信，你是阮弟弟所看到的最后一面的人，所以讲分红遐对我的期待，对我的鼓励咧吼，我永远我会来承担，我会来拍拼。感谢各位。谢谢郭教授，郭教授就是台北市市长还是台南市的市长，唔知吼。刚才那个立委讲话好，我想起了汪孟湖大哥他这个节目上最常用的一个词，考考大家知不知道？汪孟湖台湾新生说的频率最高、说的次数最多的一个词是什么？大家知不知道？考一考。进广告，进广告和帮互我趁一个收费。有奖哈，1万台币有没有？没有哈，叫什么知道吗？进广告。刚才那个胡刘讲话，我就要想进广告。另外，他还有一句话，再考大家，还有一句话，频率最高，叫什么？重点来喽！